失眠是肝里有火，喉咙痛、口干是肺里有火，口腔溃疡是心里有火，尿频易怒是肾里有火。今天教大家辨别和应对一下：一、喉咙痛、口干是肺里边有火，肺主气司呼吸。当肺火旺的时候，肺火会煎熬津液，不仅会口干口渴、喉咙痛，还伴有黄痰、咳嗽等症状。辨证后可以用热毒清片里面的重楼清热解毒、蒲公英消肿散结、冰片清热止痛。二、失眠是肝里有火，肝在志为怒，若肝火旺，人容易情绪急躁、易怒，长期的情绪压抑、愤怒或焦虑会导致中医所说的肝气郁结，从而引发肝火过旺。经辨证后可以用龙胆泻肝丸。三、大便干是胃里有火，胃肠胃表里关系，当胃火旺盛时，可能会出现口臭、牙龈疼痛、食欲不振、便秘或腹泻以及胃部烧灼感等症状。经辨证后可以用牛黄解毒片。四、口腔溃疡是心里有火，心火旺盛时，人可能会出现心慌、失眠、多梦、易怒等症状，在身体上可能表现为口干舌燥、面色潮红。辨证后可以用牛黄上清丸。五、尿频易怒是肾里有火，平时还有腰酸背痛、口干舌燥等症状可能出现，严重时可能会影响性功能和生殖健康。经辨证后可以用直柏地黄丸。我讲明白了吗？点赞转发给您身边需要的亲朋好友吧。